上帝的话要祝福你，感谢主。兄弟妹，今天是父亲节，所以讲妈妈好不好？母亲节的时候讲妈妈啊，现在我们讲爸爸的时候 OK。 那弟兄姐妹，今天我要跟你分享重建父亲的形象，重建父亲的形象啊，弟兄姐妹。所以爸爸们，我们必须承认我们不足，阿门吗？我们有限，阿门吗？我们都不是完全人，阿门吗？所以我们必须有一个标准来学习，怎么样成为一个好爸爸，怎么样成为一个好丈夫，阿门吗？感谢主啊。那从60年代开始直到今天2011年，离婚率越来越高。那这个离婚率在2011年啊，有人做出一个统计啊，结婚不能超过10年的有78%，可怕吗？可怕。和以前的人不一样啊，以前啊，我爸爸妈妈的时代啊，我天天在吵架，打到脸肿，脸掉，我牙齿掉下来，那个刀就咚咚咚咚咚咚咬在牙里，是吗？但是还可以白头偕老的哦，到时代的。一下子不喜欢，离就离了，离就离了。你看今天的报纸最硬的新闻在于离了啊，这个八卦新闻是什么？风姿婚变，对不对啊？这两个人啊是名人啊，你说他们不英俊吗？英俊吗？英俊。你说他漂亮吗？漂亮。你说他有钱吗？有钱。你说他有名吗？有名。他儿子可爱吗？可爱。他们真对吗？真对。说福建人说雷打雷轰打轰不倒东东倒的什么东西，全配来的影帝影后啊。为什么久不久？原因出在哪里？原因出有一些地方破坏。什么破坏？圣经告诉我们一个答案，就是父亲的这个形象开始败坏。那弟兄姐妹，50、60年代种田的时代，每一次到4点多呢，爸爸没有地方去的，就在家里面看电视机啊，唱唱歌啦，二胡整家人在一起，他们看到父亲。60、70、80那个开始蓝领时代，科技、商业，还有就是这个开始滞销，开始一直在发展的时候，人开始不一样，大家妈妈都走出来赚钱。当这些父亲走出来赚钱的时候呢，他们就很少在家。当这个父亲不在种田，很少在家，出来外面做活的时候，那做工的时候，那个时间越来越长，是不是？以前你5点半放工，现在你3点凌晨还放不了工，对不对？原因在哪里？因为我们的社会变了。这个社会变质啊，哇，不是好事来的。这个是因为变质呢，谁要离开家才可以找到吃？是爸爸。当爸爸离开家找到吃的时候呢，就出现了一个问题，家里面的儿女看不见爸爸。当家里面的儿女看不见爸爸的时候呢，他开始对男人和对父亲、对丈夫的形象呢开始模糊，就变成了我们这一代的人呢，就糊里糊涂做男人，糊里糊涂做爸爸，糊里糊涂的做丈夫。无可否认，我们真的很缺乏。因此弟兄姐妹，我们信主了过后，我们的生命要改变。我们信主过后呢，我们有上帝，我们有圣经，我们要重回到圣经里面看起初上帝创造世界的时候，以家庭为单位，这个单位里面呢以父亲为头，这个整个架构怎么运作，找回这个做父亲做丈夫的角色，然后重新引导带领我们的家庭走向光明幸福的路，破除这个恶性循环的咒诅，使到我们的家改变，阿们吧。今天我们要承认，我这些做爸爸包括我们不足，所以我们要学习。今天我们就学习上帝，
怎么样来教我们，上帝怎么样来教我们来做一个好的丈夫。不要动。 OK， 马太福音第五章第四十八节，五章四十八节，我们来看马太福音第五章四十八节。这意思是说，这里说你们要完全像你们的天父完全一样。弟兄姐妹，这个是主耶稣说的话，低头祷告。主耶稣，我求告你圣灵帮助我们明白你的话语，好让我们的生命改变，让我们成为一个合乎你心的父亲与丈夫，让我们荣耀你的圣灵，带你的儿女世世代代得胜一个世界，脱离黑暗的权势，让我们的家荣耀的圣灵，见证的圣灵蒙福，让我们的家成为一个模范，使我们的家能够影响社会，影响我们周遭的亲戚朋友，他们也因着我们来改变。谢谢你，全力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求。耶稣讲了一句话，你们要完全像你们的天父完全，意思在告诉你几件事情。第一件就是我们不完全的，阿们啦。上帝创造这个世界的时候，上帝是照着他的什么形式样式造人的，所以之前还有犯罪之前的人是完美的， is a perfect man。 自从人犯罪了过后，这个形象开始破坏了，所以圣经说人亏欠了上帝荣耀，就是人破坏了上帝的创造。当人破坏了上帝创造的时候，破坏了这个形象的时候，人就没有榜样，所以人就越来越糊涂，包括爸爸，包括父亲，包括丈夫母亲，什么人都变成糊涂人。所以因此到了耶稣钉十字架救赎了我们过后，耶稣说来跟我，现在从我所做的你们要看，要学习，你们要越来越像我，因为我就是天父的形象，你们跟着我的时候，你们就能够向天父越来越完全。当你们越来越完全的时候，弟兄姐妹开始改变，家改变，身体改变，事业改变，儿女改变，所有夫妻关系都改变。因为这样耶稣就说你们要看上帝，学习父亲，学习怎么样成为一个真正的父亲。那弟兄姐妹，今天我们要学习什么？第一，大家说我们要重建父的属性。Rebuild the personality of the father， 重建父的属性。看诗篇啊，诗篇第四十篇 Psalms 40 verse 8 to 10，诗篇第四十篇第八章第七第八节，第四十篇第八节到第十节，这里说我的神啊，我乐意照你的旨意行，你的律法在我的心里，我在大会中宣传公义的佳音，我必不止住我的嘴唇。耶和华，这是你所知道的，我未曾把你的公义藏在心里，我已陈明你的信实和你的救恩，我在大会中未曾隐瞒你的信实和你的慈爱和诚实。弟兄姐妹，保罗写这几句话呢，他是在告诉你，我愿意走在上帝的旨意里面，我学习上帝的个性，上帝的性情，上帝的属性。上帝的属性什么？你就看到什么公义，看到什么，看到信实，看到救恩，看到慈爱，看到诚实。那这一些都是上帝里面所有所有的。大卫王正在学习，然后他说我没有闭着口不做出来不讲出来，我甚至行出来，我学习活在我的生活中，他的生命改变。阿们吗？弟兄姐妹，今天我们讲到父亲的时候，你要学谁很重要。今天我们所做的很多东西都是跟我们爸爸有关系的，所以因为有一句话是 like father like son， 有父亲啊，有其父必有其子。我们跟了很多东西，我们受了父亲影响。如果你受你的父亲影响，你的父亲如果不完全的话，到你这个时代就是不完全。
我看到一排一个把老妈打在那里，打到我自己看到旁边跑过来啊，叫姐姐，猛爬一样，不对吧？被老板把谁打吗？对啊，打老妈就是这样子打他吗？他老妈打了不死，所以他这样打他的孩子，他觉得也会死的。这就是恶性循环。他的老爸怎么教孩子，他就用他老爸那一套来教孩子啊！弟兄姐妹，这个很危险。我们这时代，我们一定要真的知道我们要怎么样来对我们的家庭，怎么样成为一个丈夫，怎么样成为一个爸爸啊！今天我跟你讲这句话的时候，不是没有根据的，因为我就是本身的经历啊！你们知道，我曾经跟你说过。我没有一个爸爸的形象，从来没有一个爸爸的形象。生我的爸爸从小就离婚了，把我送给养母养父。我的养父呢是踏三轮车的 ，OK， 踏三轮车回来就是醉酒、打老婆、吸烟、赌博、不做工，然后带小老婆回家。啊，整天晚上睡醒半夜才啪啪啪啪，我看到他打老婆打我妈，把他头撞在墙壁撞在头破，不然就是我哥哥跟我爸爸打架。然后我妈妈拿那个砖头从他头破，他头也破。然后我哥哥的手段，我去医院的时候，这里床看我哥哥，这里床看我爸妈，就这样子的家庭长大。所以当我长大过，我很模糊。我的叛逆期就是十多岁的时候呢，我开始模糊变坏，因为我没有一个榜样，知道怎么样做对他。直到我信耶稣过后。我就跟自己讲，我立定心志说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不要我的爸爸的家庭的方式再从我的生命挪过来。所以我做一个决定，我一定要改变。啊，今天呢，我虽然不完全，我还在学习当中，但是我很肯定的知道，我的孩子的生活不像我在我爸爸的家庭那样的生活了，改变了。所以我要告诉一件事情，说我们可以改变的。如果这个爱不改变的话，我们现在就糟糕了。有一个女人，美国的女孩子，17岁，跟好多男人睡觉。她睡觉的原因就是为了一件事情，要听在睡觉当中的时候，那个男人跟她说 "I love you"。她觉得这样子是被爱。为什么这个孩子这样子？因为这个孩子是单亲家庭。他从来不知道什么是丈夫的形象，什么是男人的真爱的形象，他从来没有经历过真正父亲的爱，他分不出什么是爱，所以他乱了爱，他淫乱的来爱，他乱伦的来爱。原因在哪里？原因就是因为他没有看到真正男人的爱，经历不到真正一个正确男人的爱。弟兄姐妹，你和我也是受害者，我们不可否认。反正我们也不要怪我们的前一辈，他们也是受害者，他们的爸爸不知道，他们也不知道，轮到我们，我们也不知道，是吗？我们中国人最糟糕的，我们中国人常常就是老爸从不孩子沟通的，从不跟孩子沟通的。通常孩子回家看到爸爸，问他爸。你爸爸总是这样子不了，嗯，爸吃饭，嗯，爸爸走了，嗯，爸爸回来了，嗯，没有别的，就是这句话了。所以你不知道心想什么，你的爸爸，你真的不知道你的心，你爸爸心想什么，他里面有爱，从来没有表达给你。你从来没有感受到他的爱，他也没有从来没有表达的爱到你的时候，你不知道什么是爱。所以母亲节的时候就庆祝很多了，父亲节的时候都拿着聊聊到今天才呢 ，SSC 呢一起喜欢来，可是这样子的啊，母亲的时候我为什么呢？真的母亲比较感性，能够表达多一点，男人不会的，就是因为这样子而导致。失去了丈夫和父亲的形象。为什么我刚才将那个 research 离婚率增高的 research 告诉你？原因呢，就是这个有影响的。原因在哪里？女孩子
如果在长大的过程当中看不见爸爸，今天有很多的爸爸父亲在丈夫缺席了或者失职了，那当他们看不到爸爸的，学习不到爸爸的榜样的时候，这个人呢就乱爱，乱乱找丈夫和父亲，原因他没有看到或者不知道什么是一个好父亲，什么一个是一个好丈夫。弟兄姐妹，今天如果你要你的女儿改变，从你这一代开始。为什么？既然他们不会找丈夫的时候，不明白什么是好丈夫的，他们就乱爱，就变成离婚率增长了。他们爱到一个对他们不好的丈夫，然后男孩子怎么样呢？就是因为不懂得做丈夫，也不懂得做父亲，所以因为他们就是没有父亲的形象，因此当他们做丈夫做父亲的不会做，所以离婚率就增加。从1960年一直到现在，结婚不超过10年的有70%，可怕吗？啊，弟兄姐妹，今天我们要改变一个世界，我们要改变我们的家庭状况，成为一个模范，成为一个榜样，在信心社会里面让人看到恩典堂的弟兄姐妹，来到恩典堂著名的每一家人都是那么好的。从我们开始，弟兄姐妹，你和我不久，其实我们你和我都不知道怎么去爱，特别是我的孩子。当我第一个孩子生出来的时候，我真的不知道怎么爱他，不懂得怎么爱他。我祷告一件事情，主耶稣，你给我爱来爱他。我开始学习，我知道我不能跟我爸妈，因为我爸妈没有给我什么东西，给我的都是坏的印象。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跟上帝。我们上帝什么样的神？是信实的神。我们上帝什么样的神？是公义的神。我们上帝什么样的神？是圣洁的神。我们上帝什么样的神？是慈爱的神。我们上帝什么样的神？是饶恕的神。我跟，我学习他的属性，我跟。我们上帝是什么样的神？我们上帝是聆听的神。阿门。常常你不灵突唠唠叨叨，自己祷告都不知道祷告什么东西，他还是听我的祷告。所以我对我的孩子也是这样子，我学习，我不足够，我做的完全，但是我看到改变，我看到我和我自己小的时候的生活是两回事来的，是完全改变的，是不一样的生活。原因在哪里？原因我愿意学习。弟兄姐妹，我们一起同心合意重建这个做父亲的形象，带给我的家改变，不要让我们的孩子糊里糊涂。第二，我们来学习什么？重建父的心思。大家说，父的心思。父的心思。Rebuild the heart of father。那马太福音第6:31-32我们听着 6:31-32， 耶稣讲一句话，不要忧虑吃什么喝什么穿什么，这都是外邦人所求的，你们需用的一切你们的天父是知道的。弟兄姐妹，看到经文中耶稣说的话，但是有一句话非常奇妙的，他说什么？你们的天父知道你们需用的一切。那我们的天父虽大，但是他的心切细的，他知道我以前的需要，他知道 hockey 的需要，他知道白药的需要，他知道 king 的需要，他知道很多的需要，他知道一大把装的需要。那我们这么多的他的儿女，他说他知道你们的需要。但你没告诉我们，我们的头发他也数过。阿们吗？你看到他对你是多么细心，这是我们要学习。我们对我们的孩子，通常是大的事情、小事情我们不管了，因为我们太忙了，很多东西做，很多钱要赚，是吗？啊，没有赚的孩子就不能糊口，家里面就不糊口。我们忙什么呢？忙着有三餐给你吃，已经偷笑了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对不姐妹，对了，我们真的很忙，我们做男人的。
我们真的很多需要事情要兼顾，要发展，要冲啊，冲啊，泼啦，泼啦，这样子一直玩，一直冲，一直冲，一直玩，这样子，我们就是这样子。但是弟兄姐妹，我们虽然做大事，我们的心还是要细，回到家里看看我们的孩子，不然有一天你存了一大堆。一大堆草票，你的孩子是你的药，对不？对不？那中国人富不过三代，听过这句话吗？原因在哪里呢？中国人很多百家宅，对不对？弟兄姐妹，你需要停一下，停一下，知道你的孩子在做什么。看一看你的孩子在想什么，听一听你的孩子真正心里面要的什么，这叫细心。我有朋友，哇，很气急败坏地告诉我，他发觉他的儿子是14岁的儿子，跟他没睡觉，家里都没有人，只有他和他的妹子，大家做工在拼命，有钱人来。有一天他妈妈忽然间回来。看到他的妹在他的儿子的房间，很赶，气急败坏。弟兄姐妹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孩子没有人管，没有人在意，没有人在家。孩子长大了，需要人引导，没有人引导他。那弟兄姐妹。在孩子，大家都是年轻人啊，是吧？年轻人啊，都叫年轻人。我们孩子都在小，很小的阶段啊，这是中文部的特别的情况，都是我们同年龄的。OK， 我们孩子不大，到了9岁、10岁开始到17岁这个阶段，叫做叛逆期。这个叛逆期为什么称为叛逆呢？因为他们的生命转变。叛逆的意思是转变，转变要成人、大人、长大的阶段。这个阶段就是他们开始有自己的主见、自己的意志、自己的心思意念，然后自己的决定，还有自己的压力、自己的看法，全部发展出来了，生理、心理都在变化。啊，弟兄姐妹，这段时候的孩子需要知道怎么样做大人，但是就是这段时间呢。就是大人不在，这个就大问题。大人不在，特别是爸妈。啊，弟兄姐妹，你不可否认一件事情：上帝创造人的时候，以家庭为单位，设立了丈夫和爸爸为家庭的头。你要不要做，你还是头。所以你需要知道你的本分和发挥出。你的角色，好让你的家改变，好让你的家循规蹈矩。但是常常的，我们就将这个责任交给妈妈，对不对？那你孩子坏了，你惊啊，你要赶你惊呀，对吧？那孩子问你惊啊，你话面大红的，你惊？老婆就问你是谁呀？对不对？我们只把责任推给人。啊，弟兄姐妹，你做得。虽然轻松，但是带来的后果却是严重。原因那个10多岁开始的青少年呢，他们开始成为大人的，那个时候是最需要引导，不是吗？不是打，是引导，让他学习你这个大人要怎么样做。那他就跟你很奇怪的，他们开始转变了，看你老宝老爸怎么样呢，他就以后怎么样。上个星期。一人新接的报纸出来的 article， 他就讲说，原来基因啊是很重要的，而且基因发生是真实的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有偷吃，男人如果有偷吃的基因啊，你的儿子也会偷吃的哦。这样子的哦，就是说你如果胡搞的，你那个胡搞的基因啊。马来话叫嘎嘎的基因啊，会留给你的孩子的。这个我们基督徒知道，我们称为咒诅，对吗？这个是我常常说，
这个是啊，这个就是 generation curse， 就是遗传性的咒诅。现在他们发觉到，原来这是基因来的 DNA。你好色，你孩子肯定好色。所以弟兄姐妹，你看，当你在 teenage 时候，如果你表现你所有的那个行为，那个言行举止，在你是多岁的孩子面前，以后发展出来，你的孩子就像你了。所以，如果你能够在十多岁那边的时候引导他，他过了那个叛逆期的，他会好像你这么成熟的成为人，大伟很重要，爸爸，我告诉你很重要，真的，我告诉你，妈妈不能代替哦。不能代替，你不要把责任推给他，他不能代替的妈妈。那么他妈妈骂我的，我的孩子，三个孩子，他妈妈骂一大堆啊，大小声的那种。我讲一句话，我说你再不听你妈妈讲的话，我等他会来。一句话，我的太太喊了十句没有动的，我讲一句话动，为什么呢？那个权柄在我那边。加上我和我的太太一起同心的时候，我的家就怎么样 ？In order， 英文说 in order， 就开始那个次序已经定了。所以弟兄姐妹，爸爸非常重要。爸爸这个角色里面，在家庭里面是引导带领的工作。虽然你很忙，我知道你很忙，我们大家都忙，但是你要抽空。真的抽空一段时间，那个 quality moment 非常重要。你的孩子要有 quality moment。我知道大家都忙，今天的社会是社会逼我们的，不是我们逼社会，社会逼我们忙。没有忙就不能有饭吃。为什么呢？今天的社会以前是做草草工赚多多钱，现在呢是做到多多工赚少少钱，就这么样子。如果一个上司给你7000块，你如果很多的话，他是用7000块买了你的命，就这么简单。那今天的社会这样子，然后我们不要给魔鬼黑暗的世界笼罩我们的家，我们一定要做什么？一定要抽空或者偷空来建立我们家庭，真的。那少少那段时间呢，那个在这个每一天的那个15分钟和家人吃饭的时间呢，或者是15分钟、半个钟头跟孩子游泳的时间呐、坐下来一起看书的时间呐、带他们出去走走的时间非常重要。爸爸，你真的要做。我是一个盲人，我真的盲人，但是我偷空，我把事情快快做完，我省我的时间，跟我的家人在一起，半天也好，2个小时也好。整天忙，但是大家一起吃一顿饭，我就走了，吃了饭我就走了也好，我至少让我的孩子看到我的脸。都姐妹，你需要，因为他们要看到你怎么做妈妈，他们以后才会嫁人，他们以后才能够懂得做人家丈夫，做人家妈妈。都姐妹，你需要好像天父那样知道你的孩子的需要，就好像天父知道你的需要一样。我们可以很忙做单子，我明白我们不能解决这个问题，但是我们还是能够抽空每一天一点点，每一天一点点，那却是非常重要。弟兄姐妹，如果你要你的后代成功，从今天开始你要做投资，不然以后我们虽烧没有，你要听过吗？听过这句话吗？虽烧没有，兄弟们，特别是弟兄，我鼓励你重建天父的心思。最后来，我们来看，大家说重建父的主权。重建父的主权。马太福音第7章21节，这句话耶稣说了，凡称呼我主啊主啊的人，不能都进天国，唯独遵行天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。你看，
上帝在这里讲的话，他说他要每一个人遵行他的旨意。换句话来说，为什么上帝要你遵行他的旨意？因为他的旨意是 perfect 完美的旨意。当你进入他的旨意的时候，你的生命、你的生活才能够走在正路、光明道路，才能够走在正直、蒙福、有意义的情况里面。如果你不跟，怎么样？你不跟就走不到，你不跟呢，你家庭就不可能改变。所以他是很坚持的，很坚持的告诉你说，你要跟我。对你的生命，他有整盘的计划。你没有的选择，你走别的地方就是走不到那个最好的终点，除非你愿意跟。所以凡遵行，唯一路遵行，就是你没有的选择，你需要跟我，因为我才能够知道哪一条路是最好的。你要跟我，那条不是天国的路；你要跟我，那条不是改变蒙福的路。你没有跟我，就没有办法改变。他有整盘的计划在你生命里面，很坚持的，很坚定的。今天父亲，我们要学习父的主权。当我说整个家的单位由丈夫或者由爸爸成为头的时候呢，那你有什么计划在你的家庭？ What is your plan in your family? 你要成为什么样？你要你的家成为一个什么样的家？非常重要。很多时候我们就是赚钱的，把钱丢给家以后，由妈妈来规划孩子啊，所有的东西啊，啊，大大小小啊，你的责任就是赚钱。弟兄姐妹，不是这样子的，你需要做决定，你需要做计划，你需要引导。那弟兄姐妹，孩子需要父亲的引导，不单是母亲，因为孩子对父亲的那种感觉和那种佩服啊不一样，所以父亲常常成为孩子的偶像。像小时候，是不是？是吗？我的孩子两岁的时候，拿起一个玩具起来，站在沙发那边，那个不是我的形象，我讲到天气讲到了，看我讲到两岁，他还没讲话，他学我。你的孩子学你呢，所以你需要停下给他指引。他在模糊男人的发展过程，他遇到性的问题，爸爸，你也遇过，你需要帮助他解决。给他你的意见，给他你过去的经历，给他上帝的话语。他需要找老婆，你要教他怎么看女人你要教他怎么样选女人。你不要说我瞎啊，我现在我的孩子十岁了，然后中的那个八岁我已经教他怎么看女人了，对不对？说这种女人是好的女人，这种女人不一定好。看女人不要看单单外貌，除了外貌你要看她内心。然后娶老婆不要单娶基督徒而已，你要娶属灵的基督徒，不然很多基督徒都是无礼无徒。所以我教他怎么看女人，什么样的女人是真正的美，有修养。我常常跟他说女人，因为我的孩子是，我们以后不结婚了，以后不结婚了，那大了，小时候现在这情况，这特征呢，是要对异性看忌的。你看十岁以下的孩子都跟常常跟那个女同学啊，啊，女的那个朋友相骂的，打架的是吗？会让女孩子的，对吗？啊，那是他们特征的。那过了这十岁就开始看女人了吗？开始那个包皮乐出来了，这个爱那个，那个爱那个，是吧？那这个爱那个，那个爱那个的时候，你不要太过紧张。那个时候他就是指引，你就把你一套怎么样追到你的好老婆的那一套告诉他。我告诉你是他的 hero， 他会真的成为情圣。情圣什么意思？知道怎么样找老婆。OK。
给他交往，教他怎么样跟女人交往。在女人交往当中的时候，会遇到什么问题，要小心的什么东西，你要把属灵的那些真理给他，让他懂得怎么样去交女朋友。难道你需要怎么做？请他来你家。哇，我有点讲师做得很好。他的孩子十一二岁的时候，就开始有一个女朋友。他说，在学校交了一个女朋友 ，He's my girlfriend， 十一岁。好啊，很好啊，我的老师来了。好啊，这样子我请你的女朋友来我的家吃饭可以吗？他真的是做了 spaghetti， 然后请他的女朋友来他家吃饭。啊，弟兄姐妹，这个孩子过了三个星期就得够了，因为那是 Bobby 呢。但是他的爸爸做了一件事情，他看中他的儿子每一个成长的过程，这是我们需要做的。你的孩子成长的过程每一部分，你要带领他度过，你要牵他手和他走过。妈妈们怎么样？有些是担心，有一些孩子长大，现在开始。如果妈妈只有单亲妈妈，你就母伴父的角色。如果家里面你的丈夫都没有听到这边道怎么办？没有关系，你祷告给你的丈夫信耶稣，然后你带他来教会信耶稣，然后你教他怎么样做一个好妈妈，把天父介绍给他，他会改变。弟兄姐妹，很多时候我们的生命常常做爸妈的生命，我们缺乏的思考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们的重要性。我们常以为教孩子，常以为引导孩子读书、照顾孩子、吃奶、换奶粉这一类东西都是妈妈做的。啊，弟兄姐妹，其实如果你做的话，你会做的比妈妈更好。阿门。阿门。真的，你做的话，你会比妈做的比妈妈更好。而且我告诉你，你的孩子会不一样。哪是多岁的孩子？如果失去父亲的形象，他会出现什么情况呢？自卑感、懦弱，然后六神无主，然后他的生命里面没有原则，失去目标和方向，然后个性模糊。你看到那些 gay、homosexual， 还有 lesbian。这一些我告诉你，很大的部分就是父亲失去形象造成这个后果。女人为什么会成为 lesbian 呢？是因为没有人保护她，所以他们成为男人来保护她自己，也去保护人，所以他们不愿意成为女人，因为女人弱。但是如果有一个男人，他的太太在他家的话，他太太看到原来男人可以保护女人，然后女人可以扮回女人温柔的角色，让男人来保护的，所以这个秩序呢就开始平衡了。那男人为什么会成为后面活不下去呢？因为他才看到他妈妈了，他没有爸爸，所以他被女性化影响多过男性化影响，所以他这个性格的混虚症，或者说个性混乱，使他不知道自己是男人，也不懂得怎么做男人，所以他变成女人。弟兄姐妹，我们是新的开始，我们不止要改变我们的家庭，我们要改变社区，改变周遭的人。为什么我们可以？因为我们有天赋。阿们。因为我们有天赋，我们有圣经和真理。今天我站在你面前，背景不好的，但是可以改变。我们一起靠着天赋也一样没改变，建立我们的家，带领我们的家得胜，带领我们的家突破，带领我们下一代
成为卓越的下一代，荣耀上帝名，上帝的名的下一代。我告诉你，你会享受。有一天你得到了全世界，但是你一个儿子完蛋。我告诉你，弟兄姐妹，你所有的一切都没有太大用处。如果有一天你辛苦了，你挨过去了，你看到你的儿女都成才，孝敬你，有自己美好的家，我告诉你，你一生人的苦都值得，你一生人的苦都享受。阿们。你要明天的成功，从今天开始你要投资那个一点一滴。我们可以很忙，而且我们没有办法很忙，但是我告诉你，你还是要回到你的家，还是要抽空抽时间给你的家，建立父的属性，建立父的心思，然后用父的主权来带动引导你的家走向成功的方向，走向有意义的方向。阿们。我相信我们的天父也同在，一定做到。阿们吗？来拍拍你隔壁有丈夫或者有爸爸，告诉他，哎，你做得到。所以从现在开始，你可以叫我爸爸谢两杯呢。他说的做得到吗？